桃园中坜市有一家彩券行开出了500万元的刮刮乐，老板娘说，本来呢有一个客人拿起了这张刮刮乐，看了一下觉得太贵了，没有买。没想到下一个客人拿了之后，花了这个500块钱买，结果刮中了500万。老板娘笑说，只要有诚意祈祷，就会中奖。桃园中坜市永福路这家彩券行大放鞭炮，因为有客人在这刮中了500万元的刮刮乐。当天中午，先有一名客人来买了800元的刮刮乐，之后放下了中奖的刮刮乐，没有买，离开了。下一位50岁的中年男子嫌500块一张太贵了，只买了2张100元和这一张其他客人都不买的500元刮刮乐，没想到这张让他刮中了500万元，真的很高兴。然后他自己也以为是5万呢，还是50万，我就帮他数了老半天，吓一跳说他500万。拿着影印的刮刮乐卡吓了一大跳，仔细看这张刮刮乐就是这个数字09，刮中了就有500万元。无独有偶，老板娘拿着自己前一天摸彩中的5000元现金，直说诚心祈祷就会中奖。你很诚心，因为你有这个善念，老天就会听见您的声音。只要心存善念祈祷，或许下个中奖的就是你。真选黄楚华和赵伟桃园采访报道。